123，123，123。喂喂，123，123。喂，123。
松年手中日语诗班将增加下列的练习时间，请留意哦。请持续为身体欠安的弟兄姐妹代祷，愿主安慰与医治。愿神祝福我们所做的一切工。我们接下来请展望会的事工分享，我们请林玉明主任弟兄前来分享。牧师、各位弟兄姐妹平安。我是台湾世界展望会教会暨青年关系发展部的主任，我姓李，叫李玉明。然后很高兴教会能够让我们有这样的机会来跟大家分享展望会的工作。那展望会是在1964年在台湾成立的。那最主要的工作其实是帮助国内外弱势的儿童。那目前在台湾帮助大概5万名的孩子，在国外大概帮助20万名的孩子。那另外一个重要的工作就是在人道紧急救援的工作，包含台湾的所发生的这些灾难，还有国外的一些天灾。那我今天特别要跟大家分享报告的是，在最近这段时间，在全世界最大的一个人道危机，也就是东非的一个粮荒的问题。那我们有一段影片会先让大家看一下，就是目前在东非现在遇到的状况。The first famine declared since 2011, where here in Somalia, over 250,000 people perished in that famine. But this is a crisis that's not only happening here in Somalia, it's also happening in South Sudan, where famine has already been declared. People are starting to get very, very sick, and their already weakened bodies are just unable to cope. This is really a tragic situation to understand as we speak with nomadic people who have lost every one of their livestock, have dropped and died from exhaustion one by one by one. Family members are on the brink of starvation. World Vision is on the ground here providing high energy biscuits, providing water. We're also trying to ensure that they have the medical care that they need and the shelter needs taken care of. But it is a desperate situation and we need your help. 这段影片大概是今年大概2、3月份的时候，我们在东非地区的同工传回来的影片。那其实是在今年当中，就是特别是从大概前2年开始，就是因为声音现象跟反声音现象，其实在非洲东部遭受到一个很剧烈的气候的变化。那像在伊索比亚的地区，他们其实原本的粮食的产量，在去年本来应该要收成的时候。他们整个收成的产量只有原本的6%左右，所以他们依赖的粮食其实大量的缺乏跟不足，导致他们其实现在陷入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粮荒的问题当中。那什么叫粮荒？粮荒其实不是像我们想象，就是1天肚子饿，2天肚子饿。粮荒它其实造成的影响是在整个很大面积的区域里面，其实有非常多的人，至少20%以上的家户，他们没有能力去因应缺粮的冲击。而现在在非洲地区，在东非的这4个国家当中，差不多有2200万人。那事实上，根据联合国的统计，其实这个人受到影响的人数还在持续增加的当中。那在这个东非这个地方，其实现在每一天平均每1万人当中，就会有2个人是因为缺乏食物而死亡。那目前影响的范围，在整个非洲，它其实这个地方叫做非洲之角，也就是在东部非洲，包含索马利亚、伊索比亚、南苏丹跟肯亚这4个国家是受灾最严重的地方。那其实目前大概有2200万人，其实是面临极度的严重粮食的危机。那这2200万人的儿童跟居民，他们目前是正在挨饿的状况，其中大概有84万多名的儿童是5岁以下，而且他们是严重营养不良。他们其实这个严重营养不良是有生命的危险的。那也有差不多2000多万的人，他们其实是有水资源跟卫生的需求。另外还有1400多万的人是缺乏紧急的医疗帮助。那也因为这样的一个缺粮的状况，还有因为了生存的关系，其实有800多万的孩子其实现在是失学的状态，因为没有办法稳定的生存，他们也没有办法稳定的就学。根据联合国的
预估，就是如果在未来6个月当中错过最佳的救援时机，超过10万以上的东非人民会在未来6个月当中丧失他们的生命。饥荒其实是可以被避免，然后因为饥荒而产生的疾病也是可以被预防的。那展望会在当地现在所做的工作，那目标其实是终止饥饿，然后停止饥荒，让儿童能够生存、长大跟就学。世界展会目前在当地我们已经在做的工作，我们在目前帮助大概约有60，已经帮助大概66万人左右。我们希望可以帮助到其中至少220万人，他们能够脱离目前在一个急难缺乏的状况下面。那第一个我们会做的是帮助儿童跟家庭，他们可以取得营养的食物。第二个，去增加在当地能够有干净跟安全水取得的来源，然后能够提供他们饮用还有日常生活的使用。然后第三个，改善必要的基础健康跟医疗的服务。第四个是可以针对脆弱的儿童跟性别暴力下幸存者提供保护，然后提供安全跟合宜的居所，然后同时也帮助他们能够发展社区跟家庭的生计，还有帮助他们能够恢复那个生命的韧力。那这是我们在当地做的一些简单的工作，包含水的提供，包含粮食，还有医疗的协助。那目前我们到3月为止，因为这个数字还没有更新。那其实我们目标希望至少能够救援到其中220万人。那目前已经援助了超过66万人。那这个数字还在增加当中，但我们同时我们的紧急救援的需求的募款也还是仍然不足。那终止东非粮荒，其实展望会其实透过跟很多的教会一起来合作。那像在5月份，我们其实是跟普世基督教协会，还有非洲基督教协会一起，在全世界推动了一个5月21号的终止饥饿全球祷告日。那这个活动其实除了展望会，包含联合国、包含普世基督教协，还有其他许多的代表性的教会机构都一起加入，然后希望能够在全世界去促成更多人来重视这个议题。那这个活动会选在5月21号办，特别也是希望能够在就是在意大利举办的 G7 的会议高峰会之前，能够呼吁这些世界重要国家的领袖能够一起去重视跟投入救援。那我们也希望能够邀请更多的教会一起来关心，因为虽然非洲现在遇到了干旱问题，它最主要的其中一个很大的原因，当然是因为气候变迁。就像台湾，其实在前2天我们也遇到很大的暴雨的状况。其实这样的状况在全世界很多的地方都越来越严重。那特别是在非洲的地区，其实他们的技术或者是他们的很多的生存条件，其实并没有像台湾的这么的好，以至于他们遇到这样的冲击的时候，并没有办法在很短的时间之内能够站起来。他需要更多的人一起来投入跟关心。那展会在跟教会的合作当中，我们常常用一句话说，就是爱能够使干地变涌泉。我们相信在这个地方，虽然它是干旱的地方，它虽然是一个干渴的地方，可是透过我们一起透过我们的爱一起投入，能够来让他们的生命能够看见盼望。终结东非饥荒，我们邀请教会能够我们一起这样做。第一个就是能够透过捐款实际的行动来帮助东非粮荒。第二个也能够帮助我们在伊索比亚那个地方展会设立的4个计划区。那透过那个计划区，透过至少10到15年，长期协助他们做社区的改善，包含生计、包含水资源、包含教育方面，能够让当地的孩童他们能够有机会，就是在度过这次饥荒之后，仍然有机会能够有更好的一个未来生活的改善，避免他们在遇到同样的冲击的时候，他们能够有比较多的能力能够去因应。然后第3个也邀请教会的弟兄姐妹，特别为了这2200万在面临饥饿危机的东非人民祷告，而且也能够去分享他们现在目前迫切的需要给我们身旁的亲友。那这是这一段话是我们在每次到教会分享的时候，我们常常会用的经文，就是以赛亚书58章。他说：“你的心若向饥饿的人发怜悯，使困苦的人得满足，你的光就必在黑暗中发现，你的幽暗必变为正午。”那我们也渴望就是让更多弟兄姐妹一起跟长会能够一起同工，我们一起看见需要，然后去满足这个需要。谢谢，谢谢大家。接待有需要的人，就是接待主耶稣基督。愿主耶稣基督的爱，让我们共同来关心弟兄姐妹上面的需要。我们一起来攻读圣经，记载在约翰福音4章27到30节。约翰福音4章27到30节，
和修本新约，记载在新约和修本的第145页。约翰福音4章27节。正在这时，门徒回来了，他们对耶稣正在和一个妇人说话感到惊讶，可是没有人说你要什么，或说你为什么和他说话。那妇人留下水罐，往城里去，对众人说：你们来看，有一个人把我素来所做的一切事都说了出来，难道这个人就是基督吗？第30节，他们就出城来到耶稣那里。讲到宣教从接待开始，我们请许牧师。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在我们台湾基督长老教会20年前，我们就定了6月的第一个礼拜，6月的第一个主日，我们称为环境主日。也就是说，借着我们敬拜上帝，借着上帝话语，借着我们自己信仰生活的实践，我们盼望在这个主日里面，我们对我们周遭生活，上帝所赐给我们的这个环境，能够更忠心的来成为一个好的管家。这个纪念主日已经20年了，也就是说，每一年的6月，我们都会特别提醒大家彼此一起来勉励成为一个对这个环境好的管家。过去这2天的大水，又让我们重新看这个台湾的地图，好像颜色越红越深，就表示那个地方雨就特别大，造成很多我们在不管是电视看到的，是网络或让大家传过来的，那有很多的为难之处，也有许多的家受损，道路被淹。昨天早上，我跟我们台北中会的总干事跟中会的议长一起到三芝去探访一位牧师王荣义牧师，因为他们住在三芝，他们的家在路旁边，那靠着那不叫溪，因为还没有整治好，但是在靠着田这边的最下层坡坎已经倒下去了，所以他们在前天就不敢住家里了，在三芝去住民宿。他说大概在未来这几个月，可能要先租在外面住，然后要东西的时候再进去拿哈。现在到底这个房子要怎么处理不知道，但是我们盼望也把关心带到他们中间去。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功课。我们在说的环境主日，关心我们所居住，上帝给我们这么美好的一个世界，但是我们有没有成为一个好的管家？就是这2天下大雨前2天而已。这位总统他又讲了一句话，结果让世界很多的国家他觉得怎么会这样呢？这个铁塔，它在1年中间很少像这样灯打出来都是绿色的。4月22号，他会打这样的一个绿灯，那是世界地球日，特别提醒大家，我们应该要保护这个世界、这地球那个绿色，让绿色能够存在。让上帝所给我们的生气、生机、生命的机能能够展现出来，这是巴黎铁塔。跟巴黎有关的是有一个协议，这才去年而已，有171个国家一起在联合国签署了巴黎气候协议，包括美国。那大家要努力的，就是要维护我们所居住的这个世界，让温度上升不要那么快，甚至把它控制下来，否则的话，地球一发烧，人受不了。我们如果发烧2度，我们就要是不是 A 流感，是不是怎么了？我们就要赶快到医院去。那地球若发烧2度，那全世界所有的这个受造物都难过了。所以这个巴黎气候协议去年刚签署，但我们刚刚提到的这位总统，他前几天才说，我们考虑要退出啊，我们决定要退出，所以在未来这2年，他要采取退出的方式。退出的意思就是说，不受这个协议的限制，他要站在经济发展、保护美国人优先权益这样的一个角度来考。那当然，这个对世界来说是一个很大的冲击。在这个巴黎铁塔，它会提醒我们气候的一个关心的一个记号。
我们不知道看过这样，就手比起来就是这样的一个记号，看起来像一个圆圈。它提醒我们，我们应该要关心我们的环境，关心我们的周遭，要有行动，就从现在开始。所以盼望在6月4号，我们在说到的环境主日的今天，也是圣灵降临节的今天，我们恳求圣灵再次的更新我们，借着上帝的话语，让我们能够更明白上帝给我们恩典，上帝创造我们的心意，在我们所做的一切事情上面，能够成为一个忠心的管家。创世纪第1章，当上帝在创造人的时候，他说我们要照着我们的样式，照着我们的形象来造人，有男有女，然后让他们来管理这个大地，无论是空中的飞鸟，地上的虫动物或水中的鱼类，这个是我们要成为中心管家重要的一个职责。所以教会也呼吁大家，我们现在看到的教会的主日礼拜，有的教会主日礼拜，特别是跟环境主日有关，他们就带到外面，带到他们所居住的社区里面，借着行动来敬拜上帝，来回应上帝的邀请。所以我们也盼望今天，一方面是环境主日，另外一方面圣灵降临节，我们也是2个月一次的圣礼典。我们等一下要与主同桌，我们盼望主耶稣基督为所有的受造物，不只为一个人呢，不是为你我一个人，是为所有的受造物所进行救赎的工作，我们能够一起参与在其中。这是我们等一下领受圣餐的时候也再次要思考的地方。那我们今天用这样的一个耶稣基督为我们成为救赎的一个故事，我们就会想到圣诗有一首已经100多年，在我们的圣诗，我们第一堂礼拜比较少用到的圣诗533首，533首。这首圣诗它非常的特别，它的歌词就是说，我就是很喜欢讲这个故事。这位小姐，她的爸爸是在银行里面的一个银行家，但是他是一个非常敬虔的基督徒，所以他很小就教主日学。他也到工厂，因为那19世纪，他到工厂去带女工查经班。他虽然家里环境很好，但是他很喜欢到基层、到工厂去跟他们一起带查经班。32岁的时候，他生了一场病，在床上都不能够去教主日学，不能够去带查经班，很难过。他就开始写诗，在床上他总共写了100多节，一节一节上一直写一直写，而所有的诗呢，都围绕在耶稣的故事，有一半是我想听的故事，有另外一半是写我想要讲的故事，都是耶稣的故事，我想听的故事。所以他就说了很多有关于在这个圣经里面所说到耶稣的故事。另外一半呢，他非常想要跟人家讲。而有一天，一个美国的牧师到英国去参加聚会，听了讲员提到这个姐妹的事情，他回美国以后把它谱曲。另外一个牧师，就我们现在看到的 Fisher， 这个牧师把它重新谱曲。这首歌100多年来，就成为许多人想听、喜欢听、喜欢唱给人家听的一首歌。台语的诗歌533首，讲我真爱讲这故事。咱来听一下这第一集，你可以唱英文的试看看。I love to tell the story， 还是你用唱台语试看卖？我真爱讲这故事，天顶乌标的台，论主极大的荣光，伊给伊大仁爱。我真爱讲这故事，因为我在世时，互我心安咸地久，赢过芳华的味。我真爱讲这故事，像天也讲这故事，永远新鲜的
诗533首，圣诗533首，这是台语的。在这首他写的这长篇100多节的这个诗里面，他的副歌都是在讲这样。我很喜欢讲这个故事，这个故事它充满了耶稣基督的爱。所以呢，我们今天也一样，我们盼望借着耶稣基督他的爱跟我们生命的相遇，我们可不可以跟人家讲一个耶稣爱的故事？今天我们所看的圣经已经是在圣礼典里面我们第3次看了。我们在过去2个月一次的圣礼典，我们都是看约翰福音第4章，这一位在撒玛利亚这个城外叙加城外碰到耶稣的这位妇人，他今天领着这大太阳，中午来取水，这是人家不会来的。来取水一定是一大清早5、6点凉快的时候，或者是傍晚5、6点、6、7点，太阳快下山，然后热气已经没了，才有可能来外面取水。他必须要选择一个碰不到人、没有人出现的时刻，表示他的生命中间有一些难处，有一些不喜欢让人家知道的事情，有一些不愿意跟人家互动的故事，所以他要找一个没有人的时间来。没想到他来到了这个井边，中午的时候偏偏碰到人，而且是碰到不应该碰的男人，又是不应该碰到的跟我不同种族的，对他们来说应该是一样，但是呢，不同的犹太人跟撒玛利亚人之间的一个紧张，所以他顶着太阳来打水，是因为他生命中间有一些伤痛，有一些难过，有一些不愿意见人的地方。偏偏来了以后，这一位犹太的男人还主动的跟他讲话，跟他讲话的里面跑出了这句我们刚刚之前所读过的约翰福音4章13节、14节，耶稣这么说：来，凡喝这水的，耶稣说的话里面，这里说到2种水，一个水就是红字的水，说现在这个水，你每天来提这个水，这是一种水。第2种水呢，就是我所给你的水，就是耶稣基督的生命所给我们的，而且这样的水它会涌出来，直到永生。他说的是2种水，第1种水会让我们的生活渴，你会得到解渴；第2种水是让我们的生命的空虚、生命的为难、生命的莫名其妙，能够找到方向跟价值。耶稣在说了第2种水，是这个时候他要面对撒玛利亚妇人他所说的。因此呢，我们看到耶稣提的这句话，特别提醒我们，生活中间、生命中间有许多没办法满足的地方，除非我们喝耶稣基督给我们生命的活水，喝了以后不会再干渴，而且它会涌出来，分享给别人，会分享给别人。因此我们在提到生命的转变，是因为跟耶稣相遇，然后你会得到满足，不再干渴，愿意分享给别人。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就要求主给我们一个生命故事。所以今天读了经文4章29节，那个妇人跟耶稣对话以后，他就把他的水罐子留下来，跑到城里去跟大家讲，你们来看，有一个人把我素来所做的一切事情都说出来了，难道这个人就是基督吗？他这个地方说了3句话，第一个是叫人家来看，第二是他最不想让人家知道了，他竟然说他把我素来所行的都讲出来了。第三个，他是一个问号，他没有把握，他还在怀疑，难道这个人真的是弥赛亚，真的是基督吗？他还在怀疑，但是他竟然第一个就邀请人家过来。我们生命中间有许多素来所行的，约翰福音9章曾经提到一个一生下来就失明、就瞎了的一个瞎子，后来他被耶稣医好了，那些宗教领袖、法利赛人就来质疑他：安息日你怎么可以被医好呢？是谁给你医好的？会在安息日做工那个人一定是罪人，对不对？就来跟这位被医治好的人来质问他，这是他所说的一句话。预备来，他是不是个罪人？
我们的生命故事就是要告诉人家，我本来是什么，现在我怎么样。我们要跟人家分享的就这个。你本来是什么？本来是瞎子看不到，就好像我们常在唱的《奇异恩典》（Amazing Grace），在说我之前瞎眼，但是我现在看到了。我的心灵可能之前被什么事情绑住了，看不到真理，看不到实况，看不到家庭的温暖，看不到牵手夫妻彼此的爱，看不到孩子的需要。我可能之前心灵的眼睛被绑住了，但是现在因为耶稣基督，我看见了。所以生命故事要分享的，其实就是我素来怎么样，现在如何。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就会有故事跟人家分享了。整理我们的生命故事，分享我们的生命故事，这是耶稣基督来到了水井旁边跟我们相遇，非常重要给我们的一个启发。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最后要来分享宣教从接待开始，传福音从招待开始。教会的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敬拜。如果我们想要服侍，最好的就是从接待开始，因为人家一来看到招待，他就开始一个印象就出现了。因此，不管是国庆日或者说什么重要典礼，这些招待人员要接受好严谨的一个训练，只是为了让人家知道这个第一线、最前线是非常而且是最重要的。这位撒玛利亚妇人她说：“你们来看。”这句话就是招待常常在说：“欢迎你们来，你们来看，来经历，自己来。”所以他就说了：“你们来看。”他把我素来所行的都说出来。难道这个人就是基督吗？他真的是要来拯救我们的那个弥赛亚吗？所以他邀请人家来看。你以为他都完全明白吗？没有，他用问号就表示其实他还有很多不知道的。刚刚才跟耶稣接触，当然有很多不知道的。连保罗都这么跟我们讲，在哥林多前书13章，他都这么说：来，我们现在知道的有限，对，事实上我们的经历，我们对真理的认识，我们跟耶稣基督对他的接触，事实上我们还有很多不明白。就像我们看到的是土上面的这个植物，这个叶子，但是在这个地表下面的根，事实上还有许许多多我们不明白的地方。它怎么产生光合作用，怎么吸收水分，我们虽然可以用生物的方式来了解它的动线，但是我们坦白讲没办法明白它怎么这样就可以成长。我们可以了解它所有的动线，光合作用，有阳光有水，然后这些当然它就可以。什么叫做当然？没有道理啊！我把这些元素拿回来家里，怎么弄就弄不出一棵树。为什么这个地表下它可以产生那么多奇妙的事情？我们的生命中间也一样，仍然还有许多不明白的地方。纵使有不明白，我们仍然要邀请人。所以这位姐妹回到他们的叙加城，就赶快告诉人家。那些人听到了，他们就出来要到耶稣那边去。所以我们才说，宣教从接待开始非常重要，就是让人在你的身上看到耶稣爱的故事，这个叫接待。所以我们的招待不只是在外面发周报，邀请人家，欢迎人家进来，他表现出来的是让人家在他的身上看到耶稣爱的行动。为了爱耶稣，为了回应耶稣的爱，从招待开始，这是宣教的第一步。我们有弟兄姐妹在7月就要参加福音队，有的要到布袋新温去1个礼拜。我们的7月19号在我们士林场也有3天的福音队。我们8月还有几位同伴要一起到马来西亚海外的短宣。这整个的还有包括我们的加百列剧团有一些服饰等等，都是从第一步，就是让人家看到我们，他会看到耶稣爱的故事。如果这样的话，我们会发现那个宣教再来，我们会看到他的行动跟他的意义。因此呢，这个礼拜我们求主帮助我们。你想一想，那位100多年前的姐妹，她写了一首诗歌，100多节，我们现在才唱到中间的4节。
我喜欢说这个故事，我非常喜欢跟人家分享耶稣基督的故事。如果这样的话，有没有哪一首歌是我特别喜欢的？这首歌跟我的生命有什么关系吗？或者是我们可以跟人家分享，耶稣什么时候进入了我生命中间，和用什么方式来改变我的生活跟改变我的生命？因为我们常常如果回想这样的故事的话，当机会来了，当时刻到的时候，当你的同事、你的朋友、你的邻居，他看到了那个在你身上那个故事的起头的时候，你就可以跟他分享耶稣做了什么，耶稣在什么时刻他改变了我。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谢谢你，因为你用一个奇特的故事来改变我们的生命。虽然我们可能像这个撒玛利亚妇人，还有许多不为人所知、不喜欢人家知道的伤痛难过，或者是我们可能有一些骄傲，有一些自以为是的成就。亲爱的主，我们都需要你来改变我们，让我们能够有一个新的故事产生。我们可能认识主还不多，刚刚接触福音，我们也可能是一个信主很久很久的基督徒了，但是我们都需要耶稣基督你爱的故事再次来更新我们，以便于让我们有机会跟人家分享的时候，人家听了就会直接看到耶稣你那奇妙的故事，也要在他们的生命中间来发生功效。我们这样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所以今天我们要邀请大家，主耶稣基督已经再次在我们的生命里面，他不断的在行那奇妙的事。如果这样的话，我们也要借着领受这个圣餐，盼望成为我们属灵真实的一个食物。在这个地方也要特别邀请我们弟兄姐妹朋友中间，如果你还没有领受洗礼的，你也可以好好的想一想跟耶稣的生命的关系。在我们士林长老教会，每双月的第一个礼拜，我们都有圣礼点，也就是说再来8月、10月、12月的第一个礼拜，我们都有圣礼点。你可以跟办公室或跟长老跟他们报名说，我想要受洗。教会在下半年还会有洗礼的一个课程，你可以上课，你可以在生命中间再一次来回应耶稣基督。这个事情有机会，但不表示这个机会永远存在。所以我们这时候要邀请我们的长老一起，我们要一起服侍，我们来领受耶稣基督在我们中间他所给我们这样的一个宴席。主耶稣，我感谢你，你的身体为我而生，带我出黑暗，进入光明国度，使我再次能看见。主耶稣，我感谢主你，耶稣，你的宝血为我而流，宝贵十字架上医治的恩典永流，宝贵十字架上医治恩典永流，使我能够完全得到自由。使我完全的自由。宝贵十字架，我们今天再次一起聚集，就是因为主耶稣基督十字架宝贵的救恩，给我们的生命得到改变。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所有属于他的教会照规矩可以领受圣餐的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领受这个圣餐。主耶稣告诉我们，凡劳苦担重担的人到我这里来，我要让你们得安息。每一次当我们领受这个圣餐的时候，
我们要得到主他亲自的喂养，就好像在哥林多前书11章所记载的，保罗这样提醒我们说，主耶稣被卖那天，他拿起饼祝谢拨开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每一次你们当如此行，来纪念我。吃完饭以后，他又举起杯说，这个杯是新约以我的血所设立的，每一次你们领受的时候，当如此行，来纪念我。我们依照保罗在哥林多前书的教导，我们一起摆设这个宴席，我们也一起来祷告。亲爱主耶稣，我们照你所命令的来摆设这个饼跟这个杯，恳求你的圣灵与我们同在，也分别这个饼跟这个杯为圣。当我们领受的时候，可以成为我们灵魂真实的食物。我们要谦卑在主面前再次认罪悔改，也要再次感谢赞美，因着你奇妙的救恩，要让我们的生命重新开始，成为你忠心的门徒，一生跟随你。我们求主圣灵在我们里面运行，让我们领受饼，领受救恩，领受感动。我们这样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打破的，你们当如此行，来纪念我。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打破的。欢迎所有已经领受洗礼的弟兄姐妹都可以领这个饼，还没有洗礼的朋友，请你先不要领这个饼。使我再次能看见主耶稣，我感谢你，你的宝血为我而流，宝贵十架上医治恩典永留，使我完全的自由。宝贵十架的大能赐我生命，主耶稣，我匍匐敬拜你。宝贵十架的救恩是你所立的约，你的爱永远不会改变。主耶稣，我感谢你，感谢主耶稣你的为我们舍了自己，为我而流，宝贵十架上医治恩典永留，使我完全的自由。宝贵十架的大能赐我生命，主耶稣，我匍匐敬拜你。宝贵十架的救恩是你所立的约，你的爱永远不会改变。宝贵十架的救恩是你所立的约，你的爱永远不会改变。这是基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我们同心来领受，为的是纪念他。这杯是新约，用耶稣基督的血所设立的。每一次当我们要领受的时候，
如此行是为了纪念他。耶稣说：“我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人永远不渴。凡父所赐给我的人，必到我这里来。到我这里来的人，我总不丢弃他。”主耶稣基督，他奇妙的爱，绝对不会离弃我们。这杯是新约，用耶稣基督的血所设立的，我们用感恩的心一起来领受。每一次你们吃这个饼、喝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他再来。我们一起来感恩祷告。全能的父上帝，我们衷心的感谢你，因为你奇妙的爱，使我们能够再次领受你的圣餐，成为培育我们灵魂真实的食物。亲爱的主，恳求你圣灵真的是与我们同在，使我们能够经历到你对我们的爱，而且保守我们能够在耶稣基督跟我们连结那样的一个奥秘中，我们能够享受主你完全的爱，也能够再次回应你的邀请，成为你忠心的门徒，在你的国度里面成为你的后裔。亲爱主耶稣，我们谦卑在你面前，再次将自己献上当作活祭，恳求你接纳我们，以你慈爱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持续这个圣洁的交通，因为在你的爱里面，你要带领我们进入一个自由生命的道路上面。我们这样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弟兄姐妹，我们一起预备心，感恩奉献。每天为
兄姐妹，请起立。最爱是你，为了你，我愿将一切抛弃。耶稣要得着你，为决定我一生最爱是你。亲爱的主，我们知道这是一个极其大的奥秘，但是也是非常奇妙的一个爱。你从起初就已经爱我们，我们曾经听过，曾经看过，我们也去经历过。我们要把这样一个爱的故事也分享给周遭，所以求主你继续引领我们，让我们能够进入这个故事爱的连结里面，进入与天父上帝、与主耶稣基督、与圣灵的团契之中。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相通、扶持、安慰、医治与你们同在，从今日直到永远。阿们。请坐。我重新献上真实的敬拜，单单来敬拜你，全然为你，耶稣，求赦免我过去眼目偏离，现今来敬拜你，全然为你，耶稣。我重新献上真实的敬拜，单单来敬拜你，全然为你，耶稣，求赦免我过去眼目偏离，现今来敬拜你，全然为你，耶稣。现今来敬拜你，
兄弟大家平安。咱欢喜伫主的日，要来遮敬拜咱的上帝。咱用悲欢心来开始的今日悲欢敬拜。首先第一首圣诗36首，上帝的恩惠慈悲。上帝的恩惠慈悲，极悬无地比，极深无地比，极宽无地比。咱方便吼，迄个头前的圣诗也显起来。圣诗第36首，咱来读一遍。这首圣诗，这个作词的这个日本人嘛，写得足水的吼。所以讲，伊这为极悬吼，比乌门山吼，那极深比加利利的海，极宽比阿拉伯的旷野吼。咱最近来念一遍，好不好来？上帝恩惠慈悲，极悬无地比，仰望悬山岭四边，白色满片时，透早乌门山花开，日头发光辉吼，这山悬大人欣羡，主恩搁较悬吼。第二节，上帝的恩惠慈悲，极深无地比，海咸水体的山坪，大影破伫遐，黄昏加利利海岸，日光也未散。这海虽深水上阴，主恩搁较深。第三节，上帝恩惠慈悲，极宽无地比，一望无际的沙漠，遥远的风波，凄清阿拉伯旷野，月光咧照射。这风波虽然真大，主恩搁较宽。来，咱做阵来吼，来。一首，来做阵。上帝恩惠慈悲，极悬无地比，仰望悬山岭四边，白色满片时，透早花门山花开，日头发来，第二节咱请道明来。上帝的恩惠慈悲，极深无地比，海基水体山坪，大影大地。来，做阵来。黄昏加利利海岸，日光也未散。这海水清水长映。第三节咱请正明。上帝恩惠慈悲，极宽无地比。一望无际的沙漠，遥远的风波。做阵来，天晴阿拉伯旷野，月光咧照射。这风波虽然真大，主恩搁较宽。足水的歌词，足水的歌词哈。咱第二首，咱再连掀开157首，圣诗157首来，咱最近来念一遍哈。157首来，我心先救主耶稣，因为罪恶满满，心肝黑暗有犯罪，灵魂若死一半。爱得清气的水泉，互我罪过洗清，是对基督的保护得到赎罪正圣。第二节，我心无救主耶稣，求你施大权能，感化我心为勇敢，时刻眷顾无停。我心无主的仁爱，互我路上快乐，
坚固我心无摇移，扶持赞我幸福。第3节，我心无救主耶稣，至好朋友是你，深深安慰可怜我，照顾无论生死，我爱你。第2节，我因无救主耶稣，求你是大权力，感化我心为勇定，只求关顾无停。我因无主的灵啊。我路就快乐，愿我心无摇移，付出帮我幸福。第3节，我因无救主耶稣，只好朋友是你，深深安慰。无论是心，我在主的留意，会在大浪花路，也在大的前面的条有问考试。第4节，我因无救主耶稣，不忘记你的面，当我的背影在阮的目前，有会所想的家里，我答应让我意，任是我落主耶稣一定还给你。尊敬阿们。阿门。就是请咱安静心，咱们三角做伙来礼拜，请奏乐。
过失得到赦免，罪过得到掠砍的，即个人有福气。耶和华无算伊做有罪，伊的心无奸诈的，即人有福气。圣诗36首，上帝恩惠慈悲，请会友，请会众起立。正百倍上帝，我满心感谢主，你是自有应有的主，天顶地下无任何的尊贵荣耀会当甲你相比。你是配得称颂阿罗的主，主，阮感谢你，你有应允阮，你要用掠阮的阿罗为你的宝座。当阮阿罗你的时，你就甲阮同在。主，你要除去阮一切的捆绑。互阮伫你的面前有满足的平安甲喜乐，你要除去阮一切的病痛，互阮有一个健康的心灵。你要除去阮内心一切邪念的念头，互阮有属灵精进中会将成做一个得胜者。无论即个世代是怎样安怎动荡混乱，你伫宝座顶为王，伫属天的国度你来掌权。主啊！阮阁要一遍感谢你，因为你的疼为着阮定是伫十字架顶，但是因为你的顾换，阁带互阮无比的愿望。因为阮深信你顾换的大力必定会当成就大事，因为你赢过撒旦的权势，罪的捆绑，会当保守阮直到甲你伫永远的国度中，我们来相见。主啊！创造天地的主，看起即2天落遮尔大的雨，互真侪人因为因的厝失去。主耶稣，愿知你是全能的神，你是大自然的主。伫即项代志中间，阮阁一遍要来安静思想你伫即个代志顶悬的心意，互阮知影万事拢互相效力，灾难互人知影。人的无助，甲人的渺小，但是嘛会当唤起世间人的疼心甲互助。求主你嘛提醒阮，互阮每一个人拢会当伫即个环境中间，主耶稣，阮会当来好好做一个保护环境的人。有缘嘛求主你提醒阮，主耶稣，你要阁来日子近啊！愿你来祝福台湾即块土地，互每一个人拢爱即块土地。愿上帝你亲身来带领，亲身来眷顾。我嘛将阮的教育管交伫你的手中。
愿上帝你亲身掌权带领整个的工程，特别伫目前的工程过程中间，有时所做的真侪不方便的，互阮的厝边有真侪的埋怨。愿上帝你亲身伫即项代志来眷顾、帮赞，互即个工程会当减去真侪的无麻烦的所在，互咱的厝边会当包容。愿上帝你亲身来带领、亲身来眷顾，互即个建筑、互即个工程，主是你亲身咧做，是主你亲身伫遮眷顾。主，阮感谢你，主耶稣，当即时阮兄弟姊妹拢徛伫你的面前，帮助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会当用刻薄甲感恩的心来到你施恩的宝座前。并且每一个兄弟姊妹，阮嘛有备好，要成做一个栽种你话语中的好土。求你即时开拓阮的目睭，甲阮的耳仔，教示阮会当明白你话语中的奥妙，互阮日日拢有长进，互阮会当活出互你欢喜的生命，会当成做主你所要用的器具。求主你的圣神即时甲阮同在，特别求上帝你的圣神来高抹牧师的喙。互伊伫遐要宣讲的信息，会当来帮助阮，搁甲灵捌助你的恩典，嘛互讲的甲听的平平拢得到即个福分。即时，当我们一齐用主你教示阮的祈祷文来三角祈祷讲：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遮，伫地里亲像伫天里。愿的日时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试，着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咱永远用四道圣经，成做咱的信仰告别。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圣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入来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国活，就天搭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国活，永远的活命。阿免。请坐。即时，咱来启应文第10，伫个圣诗后面1047面。启应文第27，诗篇第10。1013页，咱三角来启应上帝的话。上主是我的光，我的拯救。上主是我性命的保障。虽然歹人攻击我，对敌吞食我，虽然大军战营包围。虽然对敌发动战争，我对上主求一项代志，互我一世人踮伫上主的厝。我拄着患难的时，伊会甲我藏伫半边内。伊会甲我囥伫石盘顶，我要伫伊的宝边欢喜献祭。上主啊，我求叫的声求你听，你对我讲，上主啊，我来朝见你。
求你毋通受气赶你的奴仆，拯救我的上帝啊！我的爸母若气杀我，上主啊，求你指示我应该行的路，互我行偏袒的路，毋通照对敌的心愿，甲我交互因。我深信一项事，要活地的你，我会享受上帝的话，着信靠上主，着信靠上主，愿上帝接纳启示伊的话。这时，咱三甲过来看咱的圣经，看上帝的话，记载伫约翰福音第4章27到30节，台语汉语版伫108面。和修本圣经第145面，现着咱三个来看上帝的话，记载伫约翰福音第4章27节到30节。27节，迄时伊的学生教，奇怪，伊甲妇人人讲话，独无人讲你要啥物代志，也是讲你啥事甲妇人人讲话。妇人人随时放下伊的嘴牌，入城甲人讲，来看。一人我平素行的事，伊拢甲我讲，即个总无是基督吗？因就出城来就近耶稣。感谢主，即时赞美，咱要请圣歌队，因要赞美的诗歌是：你心有空位互主吗？
是咱的生命源头是对主所来。愿上帝祝福。只是要讲道，牧师要讲的是宣告对接待开始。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感谢上帝伫伊所定着的时刻，互咱三甲组织，特别今仔日6月初4，伫个普世教会，今仔日是圣神降临节。一个节日，可能有一寡兄弟姊妹你第一摆听到，意思就是讲主耶稣定时日嘅死埋葬，然后国活以后过7个礼拜，耶稣有上天。要过7个礼拜，咱讲749天，其实过50天。圣神降临伫耶稣遐个学生的身上，所以因甲人做见证。同重要毋是因会当行新约基础，同重要因一直甲人讲，迄个拿撒勒人耶稣真正国活。因为伫迄个时阵，即句话袂当讲啊，嘛毋是事实，无人相信即款代志。但是因的见证一项讲，迄个耶稣已经国活。使徒中间有人因为讲即句话，互人讲啊，这啉酒醉，敢若笑的共款。尾啊，有人见证即项代志，去互公会宗教的领袖、犹太宗教的领袖掠去拍、去关、去互人恐吓。问个佫讲，咱嘛看到有因为见证耶稣国活，尾啊，才门徒受迫害，四散甲逐所在。就敢若为即句话，耶稣已经国活。为什么因敢讲？为什么因讲会出来？就是因为有上帝的神，咱称作圣神，伫因的中间，就是伫耶稣国活过7个礼拜。咱今仔日嘛是因为4月16国活节了后，今仔日6月初4，普世教会拢用今仔日称做2017，咱讲圣神降临节。不过，圣神降临节今仔日嘛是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所定着的环境主日。对20年前开始，咱就定着6月的第1个礼拜，称作环境主日，也就是讲伫即个礼拜日，咱大家搁较注意着咱踮咧即个地球、即个世界的生活，上帝交代咱是毋是有诚做一个中心的管家，好好来管理。互即个世界会当，即个地球会当更较健康。咱前2天会落雨，真侪所在拢讲，我前都毋捌雨遮大，连风台都毋是安尼。啊，毋过咱看到逐所在有水灾、桥断去，啊，咱即马愈来愈会晓看到即个气象报告，台湾顶头即个红的按倒行，啊，倒位落雨水较大，即敢若亲像咧甲咱讲，啊，咱无法度咧，伊去倒位雷雨包，还是单雷，还是安怎好大？咱敢若面对真大的一个功课，到底咱诚做管家，甲即个世界、甲即个地球管理甲治理甲甚物款？这是一个咱踮咧6月第1礼拜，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为什么要提醒咱兄弟姊妹，就爱关心咱的环境？因为这是上帝所予咱的一个世界。伫昨早起，我嘛甲咱台北中会的议长，即马大稻埕教会谢大培牧师，甲咱中会的总干事苏进财牧师去三芝。咱有一个同工，有一个牧师叫王荣义、王英义牧师，前下伫马街边啊，最近即几年踮咧创会服侍，咱教会嘛有几落摆邀请伊来讲道，伊住三芝，因咧厝是安尼1站、2站、3站，意思讲遮落去就是亏啦。啊，结果其实嘛毋是叫做亏，大家拢伫遐种菜，啊，若是讲有雨水来，伊就变亏；啊，雨水退就种菜安尼啦。啊，即摆雨水来是太大诶，所以第4站下骹破坎，规个煞扣掉，好啊，所以即个就大代志，啊，佫水喷入来，所以对拜5开始，伊就踮咧三芝先去住民宿，过来昨去甲伊看伊已经准备租一个所在，敢若要摕物件才入去厝诶啦吼，因为你毋知影。即过来安怎？啊，朱立伦嘛去看，讲哎呦，我即条奈溪奈无做起来吼，后壁有做，头前有做，就讲那中间70-80公尺无做起来吼。
所以迄几号拢真危险。啊，咱也教会也真咱救主，咱也有去甲关心安尼。这个代志拢咧提醒咱吼，到底咱甲即个世界管理甲变什么款？偏偏吼，伫要大号的前2天，即个兄弟才讲一句话，互世界足侪国家的总统、总理吼，啊，拢甲讲，哎呦，你哪会当安尼？巴黎的铁塔，这是伫咧1890年，迄个时阵第一摆世界博览会，即个铁塔造起来。伊是伫咧1889年迄阵啊，即个埃菲尔建筑师设计，啊，然后用2年的时间安尼起起来，300公尺，那连顶头的天线340公尺，啊，迄阵啊当然是上悬。伊会当有青色的。会光真少，特别是4月22世界地球日、世界地球日，特别甲即个电火拢创做绿色的、青色的，要提醒大家，咱的生态、咱的环境到底咱弄甲变什么款？应该大家爱搁较注意咱的生活。啊，即个兄弟讲一句话，是因为去年170外个国家有最近签一个巴黎的协定。伊这主要就是要甲咱的环境、空气、温度，看会当控制吼，莫升遐紧。咱若是感冒发烧2度，哇，就真严重啊！爱赶紧找医生。但是地球啊，咱发现讲若2度吼，咱大家都挡袂牢，啊，北极熊也无所在去啊，吼啊，南极的一寡生态改变，规个世界迄环境影响真大。本来去年大家在签真好势，讲好努力要甲温度控制。啊，即个做总统的，伊讲啊，袂啊，阮美国袂参加吼，袂参加就是袂受约束，意思就是要拼经济，互阮会当加趁钱啦。啊，阮的美国人会当企业会当趁钱，但是咱知影为了趁钱，即个地球当然爱付一寡代价。所以对伫安尼，踮伫个。即个埃菲尔铁塔，伊会拍字出来，来提醒关心咱的气候环境的一个记号。即个记号你毋捌看过无？你咧路诶，若看到人安尼手比起来，伊咧提醒咱应该爱踮伫个规个循环真好诶一个循环中间来保护咱的地球，互咱行动对即马开始。所以这嘛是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20年前为什么定着6月？每一年6月的第1个礼拜，咱称作环境主日。咱毋若敢若敬拜上帝，灵魂得救，啊，咱家己会当上天堂，毋是安尼啦尔。咱搁较要成做一个好的管家。创世纪第1章，上帝讲咱要照咱的形象，照咱的材料，照咱的特质来创造人，有男有女，互因通来管理海里的鱼、空中的飞鸟。伫路顶头所行一切，才会动物通拖，邀请咱成做管家。但是咱是毋是有成做好的管家？这是2间教会踮咧环境主日的时阵，踮伫咧因的社区做礼拜，整理环境，望会当回应上帝的邀请。所以伫咧圣神降临节今仔日，嘛是咱长老教会所定着环境主日。嘛是咱树林教会上月的第1礼拜，咱是有圣餐、甲主餐、甲祭祷的今仔日，咱恳求主耶稣伊的救恩搁一摆来改变咱，来提醒咱。咱的小会嘛有定着要恢复咱过去长老教会真好的传统，伫圣餐礼拜中间的奉献，咱要特别为了一个宣教的机构来奉献，因为咱领受圣餐。咱要有感恩的行动，感恩的行动同具体的就是奉献。所以咱今仔日等下要邀请展望会有一个涌泉计划，因特别的关心这个米牛无够的国家的所在，咱嘛等下会请因来分享这个事工。所以咱在含主三甲祭祷的时，咱嘛要反省咱家己的生活甲咱的性命。嘛特别兄弟姊妹中间，你若有还未洗礼，也是还未坚信礼的，望你会当把握机会，伫咱树林教会的上月第1礼拜，咱有圣礼典，也就是讲今年过来8月、10月、12月的第1礼拜，
咱会当报名参加学徒班来领受洗礼，求主耶稣这个救恩会当甲我的性命发生关系。这个主耶稣伊的故事敢有遐尔值得讲咧？咱的圣诗533首，已经唱100多年啊。圣诗533首，这是一个姊妹，伊踮伫咧伦敦，伊的爸爸是一个银行家。银行家的意思就是讲，毋是银行的经理，伊是经营银行的就对啦，经营几落间银行。所以这个囡仔真细汉就真踮咧厝的环境好，毋过因的厝真敬虔，所以伊青年就开始去教主日学。伊虽然踮咧厝的环境真好，毋过伊常常去工厂，伦敦边仔还有一寡工厂内面带女工来查经班，甲因分享圣经的故事。所以伊本身嘛是一个护士，尾也佫做宣教师，有去南非的所在。虽然厝遐好业，竟然甲遮放掉，啊去带查经班教主日学。伊讲啊，阮爸爸就讲我毋免趁钱，但是爱做工。所以伊去做遮个，32岁时阵破病，踮咧眠床顶倒真久。迄年的中间，伊无法度去教主日学，无法度带查经班，真艰苦，所以就开始写诗。伊踮咧眠床顶总写100多节，这100多节的中间，拢是咧讲耶稣的故事。这100多节中间分做一半是咧讲到我想要听的故事。另外一半是讲我想要讲的故事，我想要加听一寡有关耶稣的故事。另外一半是我足想要甲人讲有关耶稣的故事。这中间踮咧英国伦敦有一摆特别聚会，美国有一个牧师去听了这个故事真感动，伊就去倒去美国甲写一个曲，互大家唱。毋过概要敢若唱无真好势，尾也过一年，佫碰到这个 feature， 这个嘛是一个牧师。伊就佫另定心，甲伊谱曲了后，就正做咱今仔日所吟。咱来唱533首，圣诗533首。咱看第一节，伊讲我真爱讲即个故事，上天嘛要讲即个故事。即个故事是安怎？就是有关耶稣基督的故事。所以圣诗533首，咱来唱第一节。你会当看伊原底所写的歌词的意思。第一节，我真爱讲这故事，天顶乌标的台，润出极大的阳光，也给予大人爱。我只爱讲这故事，因为我在世时，予我心安咸知足，也给盼悔的命。我真爱讲这故事，就天也讲这故事。永远新鲜的故事，少年听我真爱讲这故事，我真爱讲这故事，就天也讲这故事，永远新鲜的故事，少年听我的主。你若看圣诗上下骹即个所在有一个真细字，你就会当看到即个作者的名。伫1866年的时阵，伊写即个诗。即个姊妹 Catherine， 伊写即个就是伊32岁时阵。尾啊，伊去南非，伊是一个护士，佫做一个宣教师，一直到70多岁才安息。下骹写即个曲的，咱拄仔所吟即个曲。就是 William Fisher 这个牧师所谱的一个曲，1869年的时阵，这个词出来3年后，伊用今仔日这个歌词。所以咱咧讲，为什么伊遐尔想要讲耶稣的故事？就是伊的生命中间有经验到耶稣奇妙的听。所以对伫安尼，咱今仔日
所读的圣经，约翰福音第4章，咱伫圣礼典的主日已经第3摆用到约翰福音第4章，所以你转去会当甲约翰福音第4章搁甲看一解，咱会当看到即个故事真特别的所在。伊讲到几落个主题，今仔日是因为伊特别放伫伊透中道来到即个古井边，踮伫撒玛利亚即个所在，一个城叫苏加，伊个城外口有一个古井。流传是古早雅各为着因的族群所挖的即个井，所以即个叫雅各的水井。即个妇人人伊无用普通时逐个人来抢水的时间，伫沙漠地区透中到40度，无人出来抢水。真侪人拢透早5点外，亲像咱台湾即摆的时间5点就日头出来，透早较凉的时阵出来抢水。若无，就是要暗啊。日头落山，沙漠的天气变化真紧，凉风迎吹来，大家拢嘛是迄阵来抢水。即个妇人人透中道来，为什么？顶着大太阳来打水，因为生命中间有一寡无爱互人知的代志，无爱互人问的代志啦。真侪代志拢家己放伫心内，家己拄，家己忍受，所以伊无爱人甲问着。你若无爱互人问，无爱互人知，同好就是莫碰到人。大家来抢水的时阵吼，就开始讲故事。恁囡仔最近考试安怎？恁迄大汉出国，读遐侪年未转来吼。想哇，讲遮，我都无爱人问遮。恁若透早5、6点来吼，踮咧抢水遮的太太、妈妈、阿嬷吼，大家就会加减问，卖透中道来，无人问遮的代志，无人会问我生命中间的代志，所以伊有真侪悲伤的事。有真侪受伤的代志，伊无爱共讲，嘛无爱互知。偏偏即个时阵，伊来到透中道，来到即个水井边，竟然碰到一个不应该碰到的人，要来抢水，嘛应该是妇人人，哪是一个查甫的？国甲阮无共族群，阮是撒玛利亚人，将来因都无爱甲阮讲话，这犹太人无爱甲阮讲话。今仔日竟然有一个犹太的查甫人，叫做耶稣的，竟然甲我开喙讲话。所以，咱会当看到，当咱生命若碰到一寡特别艰难，咱想要躲闪的时刻，天父上帝常常会把握迄款机会，要来甲你相拄，要来甲你相拄。甲咱相拄的主耶稣甲伊讲即句话。咱最近来读来，耶稣讲：恁毋是恁，而是啉互啉来，啉即个爱水的，拢要过喙焦。独独囡仔啉我所买互伊的水的，永远袂喙焦，因为我所互伊的水，要伫伊的内面，成做水泉，直直冲起来，到永远活。伊无爱互人知，伊干那要来抢水来尔，偏偏去碰到一个犹太人、查甫人，佫甲讲即句话，伊才讲到2款水。一款水就是即摆你所抢的水，生活所需要的水。喙焦的时阵爱啉的水，讲一工至少都爱啉2000cc 的水。我即2工踮咧尿，我才发现我啉无1000。虽然有啉咖啡、有啉茶、有啉汤，因讲迄拢无准算，都是爱白滚水，至少爱啉一工爱啉2000。所以这是咱生活中间所需要的水。即个撒玛利亚妇人人来抢水。耶稣遮讲的第2款水，是我所要互伊的水。会对心来冲起来，伊咧讲到咱心灵有一款的打扫，有当时啊会无聊，有当时啊毋知影要安怎，有当时啊有惊吓，真侪时阵无把握即款的打扫，即款的喙焦，灵魂的喙焦，有时互即款的病痛缀甲真艰苦，有时别人感冒3工就好，为什么我下流感安尼2礼拜，阁爱互人关起来？真侪即款咱无了解的事，重担、压力、艰苦，伫咧咱的中间。主耶稣讲：我的水，我所予活命的水，要伫伊内面冲起来。所以咱看到遮有2款无共的水，2款无共的水，拢会改变咱的生活甲生命。第1款会互你喙焦得到止渴，暂时；但是耶稣要讲的第2款，要互咱的生命真实来改变。得到满足，毋若家己满足，袂阁喙焦，阁会欢喜要甲人分享。为什么？因为伊会冲出来。
你摕搁较大的面桶、搁较大的铁桶去对，伊嘛会甲你称出来，称出来，就是要指引互别人，要分享互别人。所以真侪时阵，咱甲如果咱是基督徒，真侪时阵人甲基督徒斗阵的时阵，因有人会讲歹势啦，你拢遐好心，逐项拢互你创，逐项拢你做，阮要会当做啥？对基督徒来讲，伊做遐，伊毋是咧做啥，迄是安怎？迄是称出来，迄称出来无分享分互人哦，伊嘛流出去无彩，你知哦？嘛流出去无彩，所以有当时啊，你若甲基督徒斗阵，如果啦吼，咱人拢基督，你若甲基督徒斗阵哦，有当时啊，你领受伊称出来物件吼，你毋免感觉歹势，你着欢喜甲领受，欢喜领受，因为伊的性命所称出来，伊的性命改变所称出来，互咱得到分享。有一日，咱嘛会当称出来，分享互别人。即个撒玛利亚妇人人听到耶稣甲讲的，伊真期待即款性命会改变，所以伊就甲水罐放的走转去伊的私家城内，要赶紧去甲人讲，要去甲人讲遮个代志。伊讲吼，有一个人将我过去所做一切代志拢讲出来，减无伊就是基督嘛。总无讲伊就是基督嘛。伊甲伊本来要上水的水盘放伫个古井边，走转去城共讲，而且讲3句话来看。伊将我过去所做的代志拢讲出来，总无伊就是基督嘛。第3句话佫是问话哦，表示伊也无把握，伊毋知影是毋是真的。伊讲3句话，甲遮个人讲。第一句话讲来看，要邀请人来甲耶稣面前。第2句话讲，伊甲我过去所做的拢讲出来。约翰福音第9章，咱常常听到即个故事，有一个人一出世就青眉。就失明青面，伊青面的人伊看无，但是有一日伊碰到耶稣，耶稣甲医治医好啊。即项代志当然大家拢真着惊，嘛感觉真厉害。也毋过迄天是伫安息日，就是咱咧讲的，敢若亲像即摆的礼拜日，迄个安息日，犹太人袂用去做工，袂用去医治，袂用去赶羊，袂用去灶骹，袂用去行火，吼，袂用去做工就对啦。哪会用伫安息日甲因医治？所以迄阵来宗教领袖，犹太宗教的宗教领袖，就来找即个受医治的青面人讲：你哪会是伫个安息日得到医好？安息日袂用去做工，安息日甲你医治迄个人，稳当是罪人，对无？我这大条啊！我原来青面，即摆有一个叫耶稣的人甲我医治好啊！你要甲我问讲，迄个医生是毋是罪人？是毋是犯罪？我要哪会知？我敢若知影吼，我要甲人报。后摆若碰到青面，我嘛要报去互一个医，对无？敢若亲像你感冒，好多一个医生好，你就要去甲讲，到底是要姓谢的呢，还是姓氏的呢？哈，那个小儿科，还是士林小儿科，还是谢小儿科？你若伫倒一搭医好，你就想要报人去遐。你甲我问讲，伊是毋是有犯什么罪？我要哪会知？所以伊就讲啊，伊讲的即句话就是来。伊是有罪的人，也毋是。我情是甚物款？现今是安怎？要甲人讲的就是即个。咱就爱报倒转来，我情性命是甚物款？我即马是甚物款？即个撒玛利亚妇人人情是安怎？伊捌有5个翁。即马甲伊斗阵，即个查甫人，佫毋是伊的翁。即款的性命的艰苦，莫怪伊透中昼出来提水。若无吼，伊若普通时透早出来提水，逐人帮着吼，阮人佫讲，你即马甲倒一个人斗阵啊？哇，有够歹面对。伊的性命，伊的生活，伊过去的故事，就充满即款的，敢若亲像即个痴迷的共款。已经20-30岁啊，毋捌看过即个世界真实的美妙。伊的生命中间，痴迷甲白掉，伊的心灵的目睭嘛，有足侪代志甲白掉，有艰苦的代志。所以，即个撒玛利亚妇人人，伊情的生活艰苦，情的关系混乱，情需要靠别人。咱来知影，伫过去的2-3千年人前，一个妇人人为什么有遐尼侪翁？毋是伊家己买。因为生活的缘故，伊必须要倚靠一个丈夫。
你就知影讲，迄是伫社会中间基层偌艰苦的一个妇人人。所以伫迄款的中间，伊无爱即款的艰苦事，人安尼问东问西，但是伊即马要共讲，伊竟然走转去城，甲人讲，迄个人甲我以前的故事拢讲出来，大家拢嘛知影你有啥物故事，你今仔日哪会竟然互迄个人欢喜甲你讲出来？毋过伊要讲，我前是安尼，但是当现今我是啥？我知影我帮着基督，总无是帮着基督，所以我本来无爱伫公开场合帮着的。即马我足意爱恁来，毋是要来听我的故事啊！我的故事不堪入耳，对无？我的故事无需要无价值互恁听，是要安怎邀请恁来，家己来经验耶稣伫我生命中间做的代志，伫恁的生命中间嘛要有做的代志。敢若亲像咱有一首诗歌，咧讲到奇异恩典，各位记得无？迄歌词安怎讲？记了 Amazing Grace。像你甜对不 ？How sweet！ 啊是安怎？我情安怎？青绵淡，我会当看去啊！这是奇妙的恩典，甲人分享生命的故事。所以咱上落尾要讲，那安尼分享这生命的故事，咱就敢若亲像咧做一个生产线共款，有一个第一线，有一个生命的故事，佫有后续的服务。啊，第一线就是交代，有当时咱敢若像交代共款，人第一。下面看到你的印象，就想要讲，这个人敢有啥物款故事通互我听？交代是最前线的工作，咱的教会嘛共款，做交代的人徛伫头前，其实对咱教会要入来兄弟姊妹，先看到交代，交代足敏感。有一摆有一个交代讲吼，甲我讲牧师啊，伫新的长老讲阮吼，伫牧师讲道就会当入来。我讲入来听讲道，毋过若有人来要安怎？会叫咧，有人来要安怎？迄个姊妹感觉讲家己做交代吼，都要注意万一若有人来要安怎？因为伊知影交代是最前线的一个兵丁啊，这是通第一线的一个服侍，所以伊爱甲即个第一线的服侍做好，这是一个规个宣告，就敢若像即个撒玛利亚妇人人来甲城内帮助人讲，恁来看吧。咱的交代嘛是共阮讲，欢迎三甲来做礼拜，欢迎三甲来甲耶稣基督三见面，来甲耶稣基督三拄，这是第一线。所以这妇人人甲这个城内伊过去的厝边头尾，甲因邀请，讲来看这个人，我平所行的事，伊拢甲我讲，这个总无是基督啊，伊总无是基督，来看。我平所行的事，伊拢讲啊，伊总无是基督。第三句话讲起来，敢若无啥把握呢，对无？咱要共介绍基督，应该是足有把握的才对啊。为什么伊安尼讲？咱的人生中间有太侪代志，咱共知影一部分。共款经验到耶稣基督的救恩，咱嘛是经验到一部分，但是你就要报人知啊。咱无可能完全经验到耶稣基督所有的救恩。牧师也好，历代所有遮的圣徒拢共款。上帝伫咱的生命中间，伫你的处境，伫你的需要，伫你的特殊性，伊互你迄个救恩，安尼你就会当领受到生命的改变。咱无可能也无需要讲，着我甲耶稣基督所有的知识、财败拢明白了，我才会当领受救恩。毋免，即个妇人人，伊才甲耶稣讲几句话，规个人醒起来。生命无共款，赶紧要人共讲来，紧来看耶稣。虽然我明白伊，阁真有限，敢若亲像咱咧看一丛迄个花草共款。咱看到伊的树叶，看到伊甚至有果子有树枝，但是地面下骹遮的土，咱拢无法度去看到。咱虽然伫理性生物的老师会当甲咱讲光合作用，讲你有空气，你有水分，有日光，这都会大丛，理论拢会通哦。我甲即几个元素摕转来，阮兜囥咧房间吼，都是袂互花草大丛。光也来啊，水也来啊，氧气也来啊，逐项拢有，都是袂大丛。理论咱拢知，但是真正互大丛的是上帝。所以保罗安尼甲咱讲来。因为咱所知的，你也无，就废无，
因为咱当对镜底看，无无，则伫咱生命中间，咱坦白讲，也阁有侪无了解的所在，敢若亲像伫咧土面下骹，即个根的部分，伫咧即个花草树木中间，安怎咧运作即个部分，咱真侪也毋知，也毋过咱敢若知影一项，伫所看到即个花草大丛的中间，看到上帝的阳光，甲伊互咱的生命活力。基督徒三甲斗阵，咱嘛常常咧见证，就是即项。所以城内即个人听到即个妇人人安尼讲，大家都要出去啊！因就出城来就近耶稣，因就出城来就近耶稣。咱7月开始，8月咱踮咧家己布地新运遐有一个福音营、福音队一礼拜。7月19开始伫咱教会有完毛福音队。8月咱有几位兄弟要去伫咧马来西亚有海外的底选，咱嘛有加毕业的剧团伫即中间有3甲复赛。伫咧即个暑假的中间有真侪宣教的行动，但是宣教咱讲迄阵青年人去就好，遐因去，咱大部分的兄弟姊妹咱无去吗？有。宣教对接待开始，对你生活中间所接待到的每一个人，不管是你厝内人，包括厝内人哦，你的厝边、你的同事，你怎样接待伊，你就咧做宣教的事工。接待安怎接待？互别人伫你的身躯顶看到耶稣基督听的故事，互人伫你的身躯顶看到耶稣基督迄个听的故事，你就是咧做宣教的第一步。你甲人讲来看，敢若像即个妇人人共款讲来看，所以咱求主帮助咱，互咱伫咧即礼拜中间会当想看觅，亲像咱拄仔咧讲迄个姊妹100多年前迄个凯瑟琳即个姊妹，伊写遐尼长的诗句，拢要甲人讲耶稣的故事。我足爱甲人讲耶稣的故事。那安尼，倒一首诗歌，也是倒一首歌，对你来讲特别有感动。即首歌甲你的生命有啥物关系？即礼拜咱人毋忙会当过来想，甲人分享耶稣是甚物时阵，伫甚物款的场合、甚物款的处境进入我的人生，也是翻头来讲，我伫甚物款的时阵领受洗礼，甚物时阵我坚信咧，欢喜跟对耶稣成做伊的门徒，互伊来改变我的生活，来改变我的生命。所以每一摆，当咱三甲组织在敬拜的时阵，咱毋若干那领受上帝的话，咱嘛要求圣神帮助咱，互咱会当各一摆去经验到耶稣听的故事。咱连面要领受圣餐，即个圣餐的中间，咱毋若干那领受耶稣救赎的恩典，敢若亲像咱所领受的杯，伊毋若干那流出宝血，洗清咱的罪。即个宝血，佫会当替代今仔日的医学，互咱发现原来有即个可能。有个人去输血，出去佫入来，因为小可甲洗一解，血出去，流一解，佫转来，帮助我会当较精英、较有力。耶稣基督的宝血是要互咱的心灵、互咱的灵魂、互咱生命的价值甲意义。得到一摆的换新，互咱生命的关系会当伫伊奇妙的听的内面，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你听的故事伫阮的生命中间来改变阮，求圣神帮助，互阮嘛常常欢喜，甲人见证主，阮家己本身迄个生命的改变，即个改变互人心生。要来明白主你，恳求主你帮助。阮有一寡兄弟姊妹可能明白你啊无深，拄啊才来接触。阮可能有真多的疑问，阮嘛有可能是信主真久的基督徒，但是无论倒一款，阮有时有一寡艰苦心的事、软弱的事，有一寡无明白的事，拢需要主耶稣的亲自来幼稚阮，来帮助阮。互阮会当更较侪生命的见证，分享互四周围的人，通互因也意爱要来甲你的面前。
愿安尼感谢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所以咱每一摆要含主三甲坐道的时阵，就会亲像咱的圣诗，伫咱的圣诗157首这个所在所咧讲的，毋那干那要讲一个耶稣救恩的故事。第一句所甲咱讲的，头前这3字叫做啥？我信无。若无这3字，后壁的故事拢甲我一点仔无关系。常常有人讲，啊，若介绍一个所在，牧师你就拢会知影讲遐有啥物好食的。我想讲，我应该改变一个形象才对，毋通互人若想到靠神道牧师，啊，就想到讲啊，去倒伊就会讲啥物所在，有啥物好食的物件。不过加在因后壁加一句话，啊，不过牧师拢有提醒阮，吃喝很重要，但是有比吃喝更重要的事情。啉食真重要，但是通过啉食，要互咱性命更较重要。得到满足，毋是咧啉食得到满足。如果头前这3字若无去，后壁规个甲你拢无关系。你有心无？你有心善无？你有意爱要去就近，要去了解无？若无，后壁就甲咱拢无关系。所以圣诗157首咧讲，我心无救主耶稣。我若有心无，后壁讲的代志。就伫我的生命中间，要成做真实。咱最近来吟第1节，咱坐吟。我心无救主耶稣，因为我心无，我心无救主耶。第2节，有你是大关的，感化我心为勇行，是去关顾天。我心无主的平安，我路就快乐。3节，我心无救主耶稣，只好朋友是你，亲亲安慰可令我照顾我人心心，我爱的主的主名，你在大。请起立吟第4节，咱请服侍长老，对无救主耶稣，有你看我的眼在，欢迎今仔属于主的教会，照教会规矩，通领受圣餐的兄弟姊妹，
即时咱同齐来甲主坐祷。主耶稣甲咱讲：恁既若着磨担重担的，就来就近我，我要互恁得到安息。每一摆咱排泄即个言下，同要紧的，就是咱知咱的性命需要主耶稣听的故事，各一摆来养饲咱。所以咱嘛会记得主耶稣安尼甲咱讲：我就是活命的饼，就近我的的确袂枵，信我的永远袂喙焦。就近我的，我的确无去杀伊。每一摆，咱摆设即个饼甲即个杯，拢是照伫哥林多前书11章遐保罗互咱的提醒。伊讲耶稣要受卖迄暝，有摕饼起来掰开，祝谢了，讲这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食了后，佫旁杯讲，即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所设立的。每一摆恁啉的时，行安尼就来纪念我。所以咱学习迄个款式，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耶稣，阮照你的命令摆设即个饼甲即个杯，阮感谢圣神你来分别做成这个饼甲杯，要成做阮灵魂真实的食物。亲爱的主，阮也恳求圣神你来帮赞，互阮即时会当诚实认罪反悔，通好来领受主耶稣基督你为阮所完成即个救恩，也通好阮会当各一摆伫领受的时阵，甲耶稣基督你的性命真实结连斗阵。阮安尼感谢基督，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欢迎所有已经领受洗礼的兄弟姊妹，无论你伫倒一个教会、倒一个教派，只要你有领受洗礼，欢迎你摕这个饼。还未洗礼的兄弟朋友，请你先唔通止，食这个饼，啉这个杯，就近我的永远袂碎焦，袂枵无；信靠我的永远袂碎焦。这饼，饮这杯，信靠我的永袂碎焦。食这饼，饮这杯，就近我的永袂孤遥无。食这饼。饮这杯，信靠我永袂碎焦。在这首歌的中间，咱会当安静咱的心，求主帮赞，真正互咱的灵魂的腰饿会当得到饱，互咱的心灵的喙焦会当得到止渴。咱家己会用个甲主耶稣祈祷。如果咱的心内若有无明白、有无了解、有要喙焦的所在，咱家己会当甲主耶稣祈祷。
这是主耶稣基督身躯为着咱拍破的，咱用感恩的心同齐来领受。食了后，主耶稣搁旁杯讲：“这个杯是新约，用我的血所设立的。”主耶稣讲：“我是活命的饼，就近我的的确袂枵，信我的永远袂喙焦，就近我的我的确无去杀伊。食这饼，啉这杯。”食这饼，啉这杯，就近我的因为无有路。食这饼，啉这杯，辛苦我的因为最大。这饼，啉这杯，就近我的因为多罪恶路。吃这饼，啉这杯，辛苦我的因为最大。主耶稣伫食饭的时阵，用因所啉的葡萄汁，讲这是伊的血。用伊的血所设立的，伊要讲到伊甲咱中间有一个新的约，人甲人常常咧立约，但是主耶稣甲咱立的是一个生命的约，通过伊的牺牲、伊的疼的行动，伊甲咱的生命结一个约，就是迄个疼要互咱也得到新的生命，得到活力，咱会听到主耶稣踮咧门外拍门，伊讲听到我的声来开门的，我要甲伊三角食。这个杯是新约，主耶稣基督的血所设立的，咱用感恩的心同齐来领受。每一摆恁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咱同心来感谢。亲爱的主耶稣，阮感谢你。你为着阮行奇妙的事，阮敢来当对心底主讲，阮羡慕这款的救恩。虽然阮的理性、阮的财帛，也阁有真侪无法度了解的所在，但是阮独知影一项事，就是主耶稣基督，你来到阮的中间，为着阮牺牲，为着阮来国我，为着阮要来引传。行一条
心真理活命的道路。愿一时所领受你的饼甲你的杯，恳求主通过这成做阮灵魂真实的食物。圣神也帮助阮，搁一摆会当立志伫主面前，成做你忠心的信徒。阮所去的所在，必有水的见证，互人看到阮内面主耶稣基督你的疼。恳求你的怜悯甲慈爱，永远无离开阮。阮安尼感谢基督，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咱圣餐到这。奉献的时，请咱来手献做偌济。请起立。坐，这时咱三甲来读上帝的话，记载伫约翰福音第1章42节。约翰福音1书第1章42节，我读一遍，咱小等大家读2遍。就带伊就近耶稣，耶稣看伊讲：“你就是约翰的囝西门，你要称作基法。”来，三甲来念2遍。约翰福音1章42节，耶稣看伊讲：“你就是约翰的囝西门，你要称作基法。”就带伊就近耶稣，耶稣看伊讲：“你就是约翰的囝西门，你要称作基法。”这时，咱先来欢迎咱的新的朋友周国良，欢迎你，住伫咧苗栗的公馆伊是即次咱等下结束了，会当来甲伊三甲请安。
这是咱来关心咱的圣工。兄弟姊妹平安，咱做伙来关心本礼拜事工。今仔日是总会所定的环境主日，咱做伙学习真侪中心的好管家。中昼12点，网页小组会议伫富堂召开。下晡1点，小会伫富堂召开，团宣的训练伫佑兴4楼1拍。顶礼拜台语比赛得奖的人，今仔日伫第2堂礼拜中颁发奖金，恭喜！后礼拜主日下晡1点，团宣的训练伫佑兴4楼1拍。6月17号早起9点半，本会举行关怀东港的训练，邀请潘美惠牧师专讲，欢迎兄弟报名参加。以下是团宣甲加百列剧团的时间，请带到甲奉献。以下是国内团宣训练的时间，请同工准备心。今年福音队会送小朋友礼物，欢迎大家奉献买写信，也是还未使用的文具甲礼物。6月24号下晡2点，本会伫礼拜堂举行社区音乐会，欢迎邀请社区的厝边做伙参加。2017年顶半年度的校谱检校，请各团契伫7月2号进前将校谱交予办公室。教会网站已经改版，欢迎大家使用。本会个人所得税电子化的申请，若有需要，请到招待处有同工会当解说予你听。以下是本会教育馆行健工程的进度，请大家带到甲奉献。本会周3的查经班暂停到9月中。明仔载上年例会邀请张伯曼牧师分享信息，佮举办庆生会。另外，本会青年陈义祥要带领大家耍桌游，请做伙来参加。6月16号早起9点半，北中上年部伫网教教会举行纪念感恩礼拜甲联谊活动，请要参加的兄弟伫6月5号进前报名缴费。另外，本会上年日语手证诗班有参加伫事项。请注意，上年手证日语诗班练习的时间有增加。请继续为着身体欠安的兄弟姊妹祷告，愿上帝安慰甲医治。活动有团体甲个人的冠军吼，前3名，所以咱要请这个团体前3名吼，伊玛我查经班，第2个是朱利欧老师集团，第3个集团的名叫做钦差比嘛，第1名吼，不然摕第3名吼，所以请这3个代表，这3名的代表，过来个人吼，咱顶个头讲个人吼，前3名是迄个陈宗淑牧师娘、静荣甲燕平执事吼，咱总共有6个人会来头前吼。
另外，咱小会今年有定着每一摆圣餐礼拜，咱特别为了一个宣教的单位来奉献。所以，咱今仔日的圣餐礼拜的奉献是为着展望会涌泉计划特别奉献。所以，咱即马请展望会的李主任来简洁甲咱小可报告这项事好来。各位兄弟大家平安。我是世界展望会的域民，我今仔嘛，我家己本身嘛是宜兰长老教会的会友。今仔日要来甲大家分享展望会阮特别是这一两年吼，伫非洲迄边所做的一个较非常紧急、较重要的工课。咱先有一个影片，互大家先看，就是来互咱了解去东部非洲正仔所面对的粮荒的问题。The first famine declared since 2011, where here in Somalia, over 250,000 people perished in that famine. But this is a crisis that's not only happening here in Somalia, it's also happening in South Sudan, where famine has already been declared. People are starting to get very, very sick, and their already weakened bodies are just unable to cope. This is really a tragic situation to understand as we speak with nomadic people who have lost every one of their livestock, have dropped and died from exhaustion one by one by one. Family members are on the brink of starvation. World Vision is on the ground here providing high energy biscuits, providing water. We're also trying to ensure that they have the medical care that they need and the shelter needs taken care of. But it is a desperate situation and we need your help. 这是差不多今年3月份左右，阮去展望会伫非洲的东港所传回来的影片。伫过去这一两年的时间，特别伫非洲，亲像伊索比亚这个所在，一般来讲，因正常的收成，通有法度勉强满足因的需要，但是伫去年的时，就伫去年的时阵，因的收成的时阵。所收成的粮食只有平常时的6%左右，因为受到干旱的影响，所以因的食物严重的不足。所以伫非洲，正仔目前所拄到的状况，已经陷入到所谓粮荒的状况，因为是单单的粮食不足，伊的粮荒已经影响到至少有侪人吼，目前所影响的差不多有2200万人。其最主要拢是伫非洲的索马利亚、伊索比亚。肯亚、跟南苏丹这4个国家，伊这所影响的状况，第一就是有差不多2200万人的无足够的食物，其中有差不多84万外的5岁以下的囡仔已经严重营养不良，这严重营养不良已经威胁到因的性命。差不多2140万人嘛无清气的水通所使用。其中嘛影响到有差不多880万的囡仔，已经因为粮荒的关系，嘛无法度正常的去上课。所以即届的粮荒其实是联合国讲，对联合国成立以来，毋捌拄过遮尔大规模的一个危机。根据联合国的统计，就是伫6个月以来，若无有足够的救援的物资入去个内底，伊差不多有10万人有可能因为安尼失去因的性命。其实这粮荒是有法度去去预防的。世界展望会去边所做的工课，包含着几个项。第一就是阮帮助迄边的囡仔甲家庭有法度有足够的食物，嘛帮助因有清气的水甲安静的水的来源，互因通去啉以及甲生活中所使用的。另外嘛是提供因基础的健康医疗服务。帮助遮个囡仔，通去特别囡仔难民中间，因通特别得到保护吼，然后互因有安全甲通大的所在。这是阮目前所做的。阮去长期的工课中间嘛，希望互因遮个家庭提供因社区
经济发展，帮助因通生活改善。所以，阮伫伊索比亚迄个所在，我嘛有4个计划区。迄计划区是差不多做10年到15年的时间，就伫即边的粮荒以后，阮希望通帮助因通慢慢通自立起来。去拄着即款的天灾冲击的时阵，通勉强互因度过即上困难的时间。我嘛希望，特别是阮的一个活动叫涌泉行动。即句话是讲爱能够使甘地变涌泉。因为阮知影去迄个所在虽然是一个非常干旱的一个状况内底，但是透过咱的爱心，有法度互因伫这中间得到因生活所需要的，互因的性命通坚持落去。所以，阮这边有发水，嘛有提供食物，嘛有一寡医疗的帮助。伫因正啊上困难的时间，希望通帮助因通度过。伫6年前迄边的饥荒有25万人死亡，伫即边的饥荒，我嘛呼吁更较侪教会、更较侪的政府通同齐来投入帮助即个的需要。伫目前，阮希望所通帮助的人数，阮希望通帮助差不多220万人，但是阮目前所募的款，甲阮所做的。已经帮助到66万人，66万人左右。阮希望过来，搁帮助更较侪人。所以伫5月份的时阵，展望会嘛甲世界基督教学会，搁有非洲基督教学会合作，有发动一个终止饥饿全球祷告日，希望鼓励更较侪教会以及甲政府，通同齐来关心即届所拄着的。全世界全世界就是最大的一个难民危机，希望通帮助因度过即届的困难。所以，阮希望大家同齐做，就是第一，就是捐款饥饿30。其实饥饿30是台湾世界展望会去台湾差不多50几年的时间久，早期受到帮助。伫20几年前，咱台湾经济较好的时阵，阮希望咱台湾人家己来帮助咱台湾人，以及有能力以后，我嘛开始除了帮助。台湾境外已经有差不多将近5万名的儿童是展会长期资助的以外，嘛希望开始通有能力去帮助国外其他有需要的所在。所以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希望通透过长期的资助儿童计划帮助伊索比亚的儿童。第三嘛希望各位兄弟通为着这边有需要的东非饥荒的人民来为着因祈祷，嘛分享因的需要。阮展望会创立的牧师是鲍勃皮尔斯牧师，伊讲过一句话，伊讲愿让上帝心碎的事也让我们心碎。所以嘛希望讲，大家若对非洲这款有寡侪感动，甲想要了解，伫聚会了后，我会去门口迄个所在，大家若有问题，我嘛通个回答互大家。谢谢大家。个教会，咱个人的需要，咱也为了真侪无共款宣教的单位。要来见证上帝的掌权，上帝的带领，这是一个无容易的信心的功课。咱求主因带保守咱，所以这时咱请起立，开咱的心，也开咱的嘴，为教会，也为了咱所徛起的所在，最需要，咱献上咱的祈祷。亲爱的主上帝，阮感谢你，互阮会当到你的面前来敬拜你，也互阮会当心无甲主三甲亲近。恳求圣神你常常引带，帮助阮会当亲像安德烈，带伊的兄弟西门彼得去见耶稣，帮助阮会当亲像这个撒玛利亚妇人人，勇敢甲人讲：恁来看，互阮。会当伫阮的生活中间，阮四周围的人邀请，互因有机会来到主你的面前。阮也特别为了教会，无论是遗体的建筑，还是兄弟姊妹信仰的栽培、身体
心神软弱，需要安慰医治，愿献上大祷。阮也特别要为着阮所徛起即个世界，会当互众人、互所有属于上帝教会，成做中心的管家，来回应上帝你的呼召。愿献上阮的祈祷，愿主继续引带保守，用你无限的慈爱怜悯来互阮经验主你的荣光，主你的疼，甲你的引带。愿安尼感谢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上营398首，愿咱救主耶稣基督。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扶持、安慰、医治，甲恁大家三甲地地，对即时直到主过来，阿门。真济密祷，